这是日本最帅的和尚，每次下山化缘时都会有很多女施主一拥而上，抢着送钱。最后他放纵自我，成为了一代妖僧，凡是他经过的地方，女人都会无故消失。故事发生在隔海相望的日本，一座庙宇隐藏在茂密的森林里，其名为圆明寺。小庙看起来不打眼，每天的香火却很旺盛，并且还都是女人。究其原因，竟是因为寺庙里有一位美男子，名曰仁光。这个小和尚面容清秀，身上还有一股神奇的魅力，凡是见过他的女人都对他念念不忘，总想要以身相许，与他发生点什么。面对这种情况，仁光都是尽可能的躲避，可越是如此，那些女人就越兴奋，如果在寺庙见不到他们，就会躲在仁光化斋的路上堵他，想尽各种办法占便宜。对此仁光也很苦恼，因为他觉得情欲是很肮脏的东西，自己是要成为得道高僧的。每每被女人骚扰时，仁光都会念经诵佛驱赶情欲，可即使如此依旧没能有所改变。甚至仁光发现身边的师兄弟看自己的眼神都带着一丝欲望的异样，为了避免不必要的麻烦，寺庙住持也下令禁止仁光下山，这倒正合了仁光心意，眼不见心不烦。但没了仁光的化缘队伍并不是那么顺利，女人们没见到日思夜想的男人竟然出手打了仁光的师兄，而此时的仁光正在后山打扫卫生，突然听到身后有人呼喊他，好奇害死猫，仁光追了上去，却发现是一个戴着娃娃面具的女人。仁光看着女人不知所措，谁知女人竟然当着他的面脱光了衣服，仁光哪见过这种场面，一下就愣住了。而就在这时，女人一把抓住他的手，按向自己的裸体，仁光大叫一声，手顿时感觉像火烧一般红肿了起来。更可怕的是，女人的面具滑落，是个没有五官的女鬼。从这之后，仁光的心智有了很大的变化，只要闭上眼睛，脑子里就会出现戴面具的女人，她们一个个搔首弄姿，弄得仁光心痒难耐。这种欲望慢慢地侵蚀了他的心智，甚至连自己的师兄弟也都戴上了面具。强大的心魔让仁光完全变了一个人，他开始发疯撒泼模式，师兄弟们见状只能将他绑了起来，足足绑了两天才清醒过来。心魔不出，得到是不可能的。在住持的建议下，仁光决定外出云游，在散心的同时观察世间百态，这样一来欲望也就自然而然地消散。就这样，仁光踏上了修复心魔的路程。可是即使他包裹严实，还是会被女人们认出来，不管走到哪，只要有他在的地方，女人们就会像饿狼般扑过来。因此仁光连旅店都住不了，只能在荒山上打坐休息。即使如此，他依然能感觉有女人的手摸他的脸，可是每次回头后却什么也看不到。无奈之下，仁光脱光衣服跳进瀑布里打坐，可是他还是会看到一个又一个裸体女人从水里钻出来。在仁光努力的压制下，心魔非但没有减弱，反而越来越强烈。这天他在路上遇到一位剑客，对方一眼认出仁光就是那个受无数女人爱慕的小和尚，还不禁调侃了几句。仁光很生气，自己可从来没破过戒，为什么要把肮脏的情欲加在他身上。对此剑客只是笑了笑。没多久，两人来到一座村庄，看到一位少妇正抱着丈夫的尸体嚎啕大哭。经过询问才知道，最近有一个会妖术的女鬼专吃男人的精魂，村里的男人都抵挡不住她的诱惑，纷纷送了命。于是他们恳求剑客斩妖除魔，剑客听后就答应了下来，但前提是寡妇要嫁给他。谈好条件后，剑客就出发了，只留下堪比春药的仁光。殊不知这是给自己预定了一顶绿帽。寡妇贪恋仁光的美貌，想要霸王硬上钩，仁光挣扎一番后好不容易逃了出来。也就是这时，他想到女鬼吸引村里的男人，而自己吸引村里的女人，那自己和女鬼又有什么区别呢？于是为了真正的摆脱心魔，仁光追上前去捉鬼的剑客，想要跟他一起去杀了女鬼。途中剑客说道，你虽然不想要女人，可是你的内心却非常渴望，你要直面自己的心魔。就像剑客自己一样，他也有心魔，不喜欢杀人的他有一天却凶性大发，不受控制杀死了奴仆以及全家人。等到他清醒时已经无力挽回，从此他就成了一个杀人魔。现在的仁光就如同当时的剑客，不断的压制反而遭到反噬。仁光听后不知所措，他不知道自己是该遵循本心做个妖僧，还是继续做个恪守清规的和尚。一念是佛，一念是魔。等到仁光反应过来时，剑客已经不见了踪影，当再次见到他时，他已经被女鬼吸干了。仁光看着如此魅惑的女鬼不知所措，他赶紧低头念经驱魔，女鬼则缓缓向他走来。仁光也念得越来越快，女鬼一把抱住了他，诵经声音停止。
仁光拼命反抗，可是女鬼却没想放过他。最后仁光哭了，嘴里不停地说不是我的错，接着他就顺势放飞了自我，彻底的入了魔道。只见天上乌云密布，一道红光劈来，仁光干掉了女鬼，却也成为了一名妖僧。第二天，村子里发生了一件怪事，幸存下来的男人们一觉醒来，发现自己的妻子不见了踪影，据传说是被入魔的仁光抓走了。从此这个故事传遍大江南北，如果有一个叫仁光的和尚路过，要借宿，千万不要理他，否则他会在一夜之间勾走所有女人。本片是来自电影《仁光遇难记》，讲的是对欲望的认识，其实也和修行是一个道理。对咱们个人而言，都是一介凡夫，只要在法律和道德允许的情况下，自己活得开心就行。正如影片中老和尚所说，你不应该否定那些让你不安的东西，怎样克服他们才是解决问题的根本。毕竟生而为人都会有欲望。好了，以上就是今天的全部内容，我是陈美，喜欢的朋友记得点个关注，我们下期见。